陈辉你好，哎，郭老师好，哎，郭老师好，来自哪里啊？来自辽宁。你今天一上场，给我们耳目一新的感觉，一上场歘，还变成一把碎纸花，哎，对，这是谁的创意啊？好，那么接下来，陈辉要给大家表演的是扫地啊，来，扫地去。来，我们来看一下有关陈辉的 VCR。Hello， 各位好，我叫陈辉，今年24岁，来自沈阳，目前在传媒公司做策划。除此之外呢，我还有一个特殊的身份，是一位魔术达人。这有一个很帅的雕像，我这里有一支烟，我要做的是把这支烟从雕像的这只换进去，然后呢，从另一只拿出来。说到魔术呢，我第一次接触魔术是在2004年，那么今年是第八个年头，就是说我之前学魔术已经学了7年。在我学魔术第3年的时候呢，我受到一位神秘人物的指点和鼓励，并且亲身教授了我很多魔术的表演技法。那么在此呢，要向这位神秘人物表示感谢，谢谢啦。今天很高兴来到这个节目，为此呢，我精心准备了很多非常非常好玩的魔术，在此要奉献给大家，希望大家喜欢我，支持我，我是魔术达人陈辉。一段小片儿，让我们对陈辉有了一个了解。有个小问题想问你。郭麒麟好问啊！我总爱问点小问题。听说有这么一位神秘人物给您指点过这个魔术。对，这个能让我们知道知道您有谁指点过你？谁点过你？刘谦。于谦的，嗨，我师傅。师兄弟儿，对，人说的是刘谦，啊，刘谦。我在2007年的时候参加过他的研习会，当时跟他学习了很多魔术的表演技法。哦，正好我们这个栏目组呢也准备了这么一张他们当时见面的照片，咱们看一看大屏幕。好，我们看到了啊，真不错啊，一张合影，这是2007年的时候啊，对，那时候我很年轻啊，现在你也不年轻，现在你也不老，现在就啊年轻许多。跟他学了多少魔术？大概很多。哎呀，这个数字太精确了，太精确了。大家都知道刘谦是非常出色的魔术师，能够跟他学，相信你的功力肯定是非凡的。对对对，好极了，你准备好了没有啊？准备好啦，来，我们看一看。今天很高兴来到这里为各位表演，因此呢，我准备了一些很小的魔术，这就要要求各位要聚精会神的来看。如果因为各位注意力不集中导致没看清楚的话，我们的原则是不退票。闲话少说，书归正传，我这里有3枚5毛钱的硬币，我要做的是把5毛钱的硬币变成稍微大一点的1块钱的硬币。看到了吗？现在我有1枚1块钱的硬币和2枚5毛钱的硬币，我要做的是让下一枚5毛钱的硬币同样变成跟之前一样的1块钱的硬币。那么现在我就有了2枚1块钱的硬币，并且呢还有1枚5毛钱的硬币，我要让这最后一枚5毛钱的硬币跟前面2枚硬币一样变成1块钱。那么现在我就有了3枚1块钱的硬币，谢谢。那么接下来这个魔术呢，同样要各位集中注意力，各位仔细看，这边有3枚1块钱的硬币，我要做的呢是让它们一瞬间跑过来1枚，这样就是说我这边有2枚硬币，这边有1枚，不对，这边有2枚硬币，这边有一，右边有2枚硬币，左边有一，好吧，一共有3枚硬币。那么接下来我拿掉2枚硬币，只用1枚硬币来表演。这个魔术是这个样子的，硬币在这边，它会在一瞬间，跑过去。可能因为硬币太小，导致各位没有看清楚，对不对？那么我把它变大一点，这样就看清了。当然了，这么大的硬币只有在魔术的世界里面才有，正常生活中硬币应该是这个样子的。继续回到3枚硬币的魔术，
接下来这个魔术叫做硬币穿桌子，当然了，这个桌子前面有遮挡，各位可能看不清桌子下面的情况。为此呢，我特意准备了一张桌子，在这里，一张小桌子。它的好处就是可以让各位清楚地看到桌子上面和桌子下面发生的事情。我这里有三枚硬币，我要做的是让这三枚硬币从桌子中间穿过去。那么现在桌子下面有一枚硬币，手里还有两枚硬币，我要增加一个难度，把这两枚硬币放到杯子里，通过杯子让它穿过去。那么接下来是最后一枚硬币，最后一枚硬币也是最难的硬币，因为它没有其他两枚硬币可以为它做遮挡。那么同样呢，这枚硬币会在这个位置穿过去。谢谢。好，感谢陈慧啊，挺精彩，几枚硬币玩得出神入化，这要是给你搁到存车场你还了得啊。来问一下对面我们的三位裁判老师，都是纸钞啊。石先生，您觉得他的艺术怎么样？人很帅，使活也很帅，出活手底下都非常快，很干净很漂亮。给你一点建议，特别是近景魔术，语言占的比重要大一些，因为你一边变一边要说。现在你的不足之处是什么呢？语言比较单调，一字调，没有这个阴阳顿挫。你比如说你中间变这个魔术，你用了几次谢谢，你这个谢谢和你投了那些语言根本就不搭嘎，就很突然，谢谢谢谢，很生硬。如果你把你这个语言组织好，语言再攻破一下，你这个节目就更精彩了。祝贺你啊，谢谢谢谢谢谢。你怎么又说谢谢？谢谢石先生啊，表演挺好的，略显羞涩一些，有的地方还需要调整，挺好啊。贺老师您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刚才石老师说的特别对，特别好，我也是同感。但是我觉得你手上的活都非常好，我觉得技术非常好。谢谢谢谢谢谢啊，不着急，慢慢来。那老师，您作为一个资深的观众，您怎么看？真的像两位老师讲的那样子，相声有三翻四抖，把这个学会了，对你有帮助。谢谢。好，选择性听啊。谢谢三位裁判老师啊。陈慧表演的不错，稍事休息一下好吗？好的。好，谢谢。谢谢。